学术词汇第50单元也是最后一个单元 ,making a presentation, 哈、啊、要把你的论文去答辩了哈、啊、去要给你的这个同伙们进行展示你的成果了。那首先 ,introducing the presenter, 哈、啊、介绍演讲者。Let's welcome Carmen Gregory, 啊我们来欢迎一下这个人哈、啊、叫 welcome, 谁不会啊 ?Who's going to talk to us today, 哈、啊、今天要给我们讲这个话题哈 ,on the subject of, 啊讲什么话题呢这个 healthcare in, 啊 Paraguay。Paraguay 就是巴拉圭哈、啊、在巴拉圭的这个医疗保健问题啊。然后他说 ,okay, thank you everybody, 啊感谢每个人。现在啊 ,Dr. Yola 这个人是吧要给我们展示一下他的研究啊 ,present 和 research。Now I'd like to call on, 哈、啊、我要叫上来啊就字面翻译呗 ,call 是叫啊 ,on 是上来是吧我要请上来叫上来这个 Miko, 哈、啊、去做他的展示来吧是吧 ,make 和 presentation, 或者是 give presentation, 哈、啊、然后下面说 I'd like to introduce, 啊我要来介绍一下这个 doctor, 这人叫什么呢叫李美菊,who's going to address the topic,address 其实也是说哈，那么这里边是动词，就是说的意思啊，做演讲。那这个词儿本身当名词也可以表示演讲、演说啊、我不知道大家是否听说过林肯之前做的一个有名的演讲，叫格底斯堡演说啊 ，Gettysburg Address 啊，就是这个词啊，演说哈、啊。那么讲这个话题就是 preventative medicine 哈、啊，预防性药物啊。他讲说 address 这个单词呢，是相对来讲比较正式的。那么我们也可以说 speak to the topic of X 啊，或者是不那么正式的 talk about 啊，就是 address 这个词儿，对吧？它本身就比较正式，你可以更加正式的说speak to the topic of 啊，或者是不那么正式的用这个啊 talk about。然后我们来看这个B 部分哈 ，getting started 来开始了，对吧？开始讲了，那怎么讲呢 ？In this presentation 哈、啊。在这次的展示当中呢 I'd like to focus on 我要关注 recent developments in biomass field、啊、最近的发展在这个燃料当中、啊、biomass、啊、咱们查查看、啊啊、biomass field、啊、就生物燃料 biomass energy 生物能源 biomass 然后 I'll speak for about 45 minutes、啊、我大概讲45分钟To allow time for questions and comments 啊，要留出时间用来回答问题和评论哈、啊，去答疑啊。Allow 就是允许嘛，就是允许时间用来去回答问题啊，就留出时间呗。然后 feel free to interrupt 啊，我之前也跟大家讲嘛，有任何问题你就随时说，这个随时说就叫 free 啊 ，feel free to 怎么样哈、啊，自由的去干嘛对吧？去打扰我，去打断我啊。If you have any questions.I want to make a comment. 如果你有任何问题或者想要有什么评价的话那么随时打断我。它是一个不正式的方式用来给出许可。然后 first, 啊首先 I will give a brief overview of the current situation.、啊、give a brief overview, 啊这都咱见过讲过啊给出一个短暂的概述关于当前的局面形势。With regard to 就是关于哈、啊，关于什么的局面呢 ？Intellectual property rights 对吧？知识产权。然后 I'd like to raise a few issues. Raise 提出哈、啊，提出一些问题关于这个互联网啊。Concern 就是关于的意思了。那 I'll try to leave time for questions at the end 哈、啊。我最后呢，我尝试要留出一些时间来回答问题哈、啊。Leave time for questions.跟前面这个 allow time for questions 应该是一回事儿。那么这个我们之前也说过，两个词儿的表达意思差不多，那么他们最后所用的这个介词也都是一样的。那么 less formal than allow time， 对吧？它是比这个 allow time 呢不那么的正式啊。然后这边 I'd like to begin by looking at some previous studies of ocean temperatures 啊。首先，对吧？我来看一看。之前的研究啊关于这个海洋温度的之前的研究啊 ,begin 嘛就是以什么开始啊我一最开始首先我来看看这个事儿。There is a handout going around. Handout, 这个雅思听力词汇是吧讲义啊那 go around 就字面翻译是在那儿走呢是吧来回走呢就是在分发啊
being distributed。那么更加正式的表达应该叫做 which is being distributed 哈，就是有在那有讲义在给发给大家了哈。And there are some spare copies. Spare 指的是备用的哈 ，extra 额外的哈，有额外的这个复印件哈，副本。如果你想要的话，说 in this talk 啊，在这次讲座当中呢。I will present the results of a study I did for my dissertation. 我要给大家去讲一讲、呈现出、我所做的一个研究的结果、为了我的这个论文、所做的研究。这个 did 的话呢叫做、就是做嘛，做研究、你可以讲 carry out 或者是 conduct， 那这两个表达呢肯定是更加正式的。做这个 do 这个词呢就没那么正式。I will try to keep to 20 minutes 啊，我尽量保持在20分钟、not go over time 啊，不要超时啊。Go over time 就超时啊。然后我们看 C 啊 ，C 还挺多啊。During the presentation and the closing 啊，在你的讲述过程当中，你会用哪些过渡词，对吧？然后如何去结尾 ？Now let's turn to the problem of workplace stress 啊 ，turn to 啊。就是转到啊，字面翻译就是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对吧？我们来关注一下这个工作当中压力的问题哈、那就是 begin to examine or talk about， 就开始去检查去谈论啊。Turn to 就是把你的注意力转到什么地方，我们来开始谈论一下，对吧？我们来关注一下这个问题。Moving on， 接下来 ，I'd like to look at the questionnaire results in more detail 哈、Moving on。接下来啊，向前移动嘛哈、接下来的话呢，我要来看一下这个调查问卷的结果 ，in more detail， 就是更加详细的去看一下。那这里边讲叫 going on to the next point， 对吧？来到了下一个话题观点。然后这个 in more detail 的话呢，它讲的是叫 less formal 哈、它不如这个 in greater detail 更加正式啊。In more detail 可以等于这个 in greater detail。就是这个更加正式一些。然后下边 I also want to talk about， 我也要谈论一下 the supply of clean water， 就是干净水的供给。但是呢 I will come back to that later， 我一会儿再回来再说。Come back to 一个正式的表达就是 return to。然后下边 I'd just like to go back to， 对吧？ Come back to， go back to 都一样，都是回去吧，都是 return to，to the previous slide， 这个 slide 就是那个 PPT。As this slide shows 啊，就是这张幻灯片所展示的是 ，there's been a clear drop 啊，有一个明显的下降、减少，在 popular support for the government 啊，在这个对于这个政府的受欢迎的这种支持当中，对吧？有一个明显的减少啊。那么你可以讲更加正式的，可以讲叫做 a marked decline。一个明显的下降 ，a clear drop， a marked decline。啊，我们其实小作文你学过很多表达，这种上升下降的表达，对吧？然后 anyway 啊，不管怎么样是吧？anyway 其实用来去把话题引到接下来的这个内容的哈，它一个转移话题的一个词汇。getting back to 或者是 to return to the question of inflation 哈、说回到这个通货膨胀的这个问题。Let's look at the Thai economy. 咱们看看这个泰国的经济。Getting back to return to 啊，就是说回到啊，回到。Getting back to 呢 is less formal than to return to 哈、这个更加正式一些。他说 ，The results were not very clear. 结果呢不是那么的清楚。Having said that， 这里边讲叫做 nevertheless 啊 ，nevertheless 叫做尽管如此啊。他说这个结果呢没有那么的清晰。尽管如此 ，I feel the experiment was worthwhile 哈，这个实验是值得的。所以 ，having said that 就是 nevertheless 啊，尽管如此，也可以叫 nonetheless 对吧？然后 ，you can read more about this 啊，读更多的关于这个字面翻译，那就是 discuss this topic in more depth 啊，更加深入的探讨这个话题啊，你去读更多的这个内容，在我的文章里边。啊，这个月出版的哈，然后下边 in our study 哈、在我们研究当中呢，我们 draw on 吸取了、借鉴了、参考了都行哈。这两个人所做的工作 ，aiming to make it to take it a bit further 哈、
目的是把它进一步带得更远，这都是字面翻译哈。什么叫 take a bit further 呢？带得更远呢，就是 develop it 啊，就是进一步的去发展它，把它讨论的更加的明确，更加深入。I will skip the next slide as time is running short. Skip 就是跳过啊，我要跳过下一章，因为时间不够了。Skip 呢就 leave out 啊 ，omit 省略跳过啊。他说这个 skip 的话是一个不正式的一个表达哈啊。To sum up 啊，总结来讲呢啊 ，urban traffic 城市交通 has reached a crisis 到达了一个危机。That's all I have to say 啊，那就是所有我要说的。你看他说这个不正式哈，不要用在写作当中哈。That's all I have to say 你可以用在口语里边讲。但是不能用在写作里边，这就是我要说的，就这些啊。Thank you for listening. Well, I'll stop here. 我就在这儿打住了。为啥呢？因为我没时间了哈。I've run out of time 哈，没时间了。Time is running short. Run out of time 啊，都一样，没时间了。Have no time left. 然后最后一句话，这个人 will now take questions 啊 ，take questions 就接收问题嘛 ，rather formal.Accept and answer question 就是 take questions 这个表达呢相对来讲比较正式啊，它的意思就是接受并且回答问题。然后 Are there any questions or comments 啊？有什么问题和评论吗？好了，那么最后一单元也就搞定了哈。咱们整个这个学术词汇五十个单元，从头给大家看了一下整个过程的话呢，其实并不是讲的特别详细哈，因为我要保证最后剪辑出来的这个课程每一个单元尽量保持在20分钟以内这个可看的一个长度哈。那么讲的不对的不准确的，希望大家呢自己回去去查一查，希望你们能够在弹幕呀在评论区给我纠正，对吧，也写出你的一些想法。然后大家呢拿到这个文件之后哈，把这里边你不确定的你没有掌握的单词你继续回去要查一查，你不要不仅要去查黑词儿，对吧，这些没有加黑的词啊，你要感觉拿不准的也要去查一查，对吧。然后最后一定要把后边每一个单元配套的练习你要自己去做了，后边都有答案的啊。然后这本书的最后哈，我再说一下，它其实后边还有六个单元的这种阅读和词汇的训练啊，这文章挺长的，然后后边是题目练习。那这六个单元的话呢，我就不打算给大家去讲了哈，这就相当于像要精读分析了哈。我们因为本来就有剑桥真题的这个讲解嘛，跟这个类似哈。它有一篇讲叫做 Measuring Time， 测量时间。如果你做过剑桥真题第八本哈，剑八的那篇第一篇文章就跟它是一样的哈。为啥要选这个教材呢？给大家做这个补充，就是因为它和剑桥真题、剑桥雅思考试是联动的，都是剑桥出版的，语料库都是一样的啊，所以这里边的词汇很多几乎都会出现在你今后的阅读文章里边，你自己写作文也要去用。好了，那我要说的就这些哈，感谢大家一直来坚持来听这个学术词汇哈，这五十个单元我们就搞定了。好吧，那我们以后这个下回在新的教材咱们再见哈。